观之道，为识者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，很高兴再次与大家见面。江苏南京的王先生偷偷扔掉了妈妈囤在冰箱里的20多斤陈年冻肉，有的甚至已经在冰箱放了1年半了。他说，虽然扔了之后妈妈还会继续囤，但该扔还得扔啊。这些陈年冻肉不仅营养流失，肉质变差，更可能带有李斯特菌。在开始今天节目之前，还请大家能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你的支持对小关非常重要，谢谢大家。李斯特菌一旦感染，会出现剧烈头痛、呕吐、腹泻、败血症、脑膜炎等情况，孕妇还有可能流产，实在不容轻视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冷冻肉，你必须知道的几个问题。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冰箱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，无论是新鲜的水果、蔬菜，还是保存的肉类，都需要依靠冰箱来保鲜。然而，你是否注意过冰箱里的冻肉也有保质期呢？超过这个保质期，冻肉可能会变质，甚至产生有害物质。因此，为了确保食品安全和健康，我们建议在购买和使用冻肉时要注意其保质期，尽量不要食用超过这个期限的冻肉。什么是冻肉的保质期呢？冻肉的保质期是指从冻结状态开始计算，直到食品变质不能食用为止的时间。在冷冻状态下，食品中的微生物会处于休眠状态，生长速度减缓，因此食品的保质期相对较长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食品中的水分会逐渐流失，口感和营养价值也会逐渐降低。因此，在购买和使用冻肉时，要注意其生产日期和保质期，尽量避免食用过期食品。不同种类的冻肉保质期不同，一般来说，猪肉、牛肉、羊肉等红肉的保质期相对较短，而鸡肉、鸭肉等白肉的保质期相对较长。此外，不同品牌、不同加工方式的冻肉保质期也会有所不同。因此，在购买冻肉时，要仔细查看产品标签上的生产日期和保质期，确保购买到新鲜的冻肉。如何正确保存和使用冻肉？一、购买时注意生产日期和保质期。在购买冻肉时，要仔细查看产品标签上的生产日期和保质期，确保购买到新鲜的冻肉。同时，也要注意产品的包装是否完好，是否有破损或渗漏等情况。二、正确存放，将冻肉存放在冰箱的冷冻室中，避免与其他生食混合存放。同时，要确保冰箱的温度稳定在零下18摄氏度以下，以保证冻肉的品质和口感。三、及时食用，在食用前要提前将冻肉取出解冻，避免在室温下长时间放置。解冻后要及时烹饪食用，避免再次冷冻。四、注意烹饪方法，在烹饪冻肉时，要注意烹饪时间和温度的控制，避免过度加热或烹饪时间过长，导致营养流失和口感变差。过期冻肉的危害，过期冻肉不仅口感变差，营养价值降低，而且可能会变质，产生有害物质。如果食用过期冻肉，可能会导致食物中毒、肠胃不适等疾病，特别是对于孕妇、儿童、老年人等人群来说，过期冻肉的危害更大。因此，为了确保食品安全和健康，我们建议尽量避免食用过期冻肉。如何处理过期冻肉？如果发现过期冻肉，最好的处理方式是扔掉，因为过期冻肉已经变质，会产生有害物质，食用后会对人体健康造成危害。如果觉得浪费，可以将过期冻肉煮熟后用来制作肥料或宠物饲料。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些处理方式不能完全消除过期冻肉中的有害物质，因此还是建议扔掉为佳。总之，在购买和使用冻肉时要注意其保质期，尽量避免食用过期食品，同时也要注意正确的保存和使用方法，确保食品安全和健康。如果发现过期冻肉，最好的处理方式是扔掉。让我们一起行动起来，关注食品安全问题。冰箱虽然能延长食物保鲜的时间，然而这个时间并不长久。当我们把各种爱吃的食物放进冰箱，过几天再打开冰箱时，却总会飘出一股臭味。这时候我们才突然想起，哎呀，我早该把它吃掉。放入冰箱的食物，对于我们来说就像薛定谔的猫，只有打开冰箱后，才能知道它到底有没有坏。不管是没吃完的熟食、饮料，还是各种生鲜蔬菜水果，它们终究是如何变质的，会在几天坏掉。很多人并不知道，今天专家就来告诉你常见的几种食物
会随着时间的变化产生怎样的改变？先来看看生肉。当我们把生肉放在冷藏室，一般能保存3天左右。随着时间变化，肉中的脂肪会缓慢氧化，1至6天后可能会出现颜色或气味的变化，6天后色泽显著变化，肉变酸变质，12天后肉就已经彻底变质，严重失水，散发出一股腐臭味，一种蛋白质被分解产生的变质味道。1至2，新鲜生肉会变质，其中一个重要原因就是细菌。生肉一般含有大量脂肪和蛋白质，特别容易滋生细菌，像耶尔森菌就喜欢在生肉上安家。这种菌比一般细菌更耐冷，即使冰箱温度低，它们也能大量繁殖。它们会把葡萄糖转化为酸，并且不会产生气体，神不知鬼不觉地让食物坏掉。3. 耶尔森菌在鲜肉和冷库存放的冻肉上最多，在一些海鲜、生奶、冷冻食品中也可能存在。如果我们吃了沾染上耶尔森菌的肉，就可能出现发热、恶心、呕吐、腹痛等症状，甚至引起小肠结肠炎。再来看蔬菜水果，你可能有过这样的情况：去了趟超市，把买来的蔬菜水果往冰箱里囤，没过几天，一盒草莓就有几颗烂了，青菜的叶子也看起来干瘪。其实，蔬菜水果变质的原因比肉类食物更多。有的水果会释放乙烯，一种催熟剂，如果把这类水果和其他水果蔬菜放在一起，它们释放的乙烯会让其他水果蔬菜快速成熟腐烂。有的绿叶菜非常容易失水，比如青菜、菠菜。失水后的蔬菜不只是叶面发黄，也更容易变质。但是总的来说，细菌仍然是蔬菜水果变质的主要原因。像致褐菌就常常出现在蔬菜水果中，如果不小心感染，容易导致细菌性痢疾。严重时还可能侵入神经系统和心血管系统，导致心衰等疾病。很多人喜欢一买回来东西就直接往冰箱里塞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咱这冰箱可不是万能的，有时候呢还会加速食物的变质。所以说呀，以下这6种食物最好不要放到冰箱里。冰箱里打不能放的6种食物：1. 热带水果不能放。一般比较常见的热带水果如香蕉、榴莲、木瓜、芒果等，一般在还没有成熟的时候就被采摘下来进行售卖。我们平时在水果店里买到较为新鲜的热带水果，也大多数都是没有熟透的，需要在常温下静置一段时间才会成熟。将这类水果放到冰箱里，会导致热带水果的成熟速度变慢，没办法变软变甜。另外，热带水果多生长在高温环境，放在冰箱里低温会导致水果内部组织损伤、代谢紊乱，即所谓的冷害现象。水果冻伤之后，不但营养成分遭到极大破坏，也很容易变质。倘若一定要将热带水果放入冰箱，也应置于温度较高的蔬果槽中，保存时间不能超过2天。2. 新鲜的肉不要放。很多人都喜欢把刚买好的肉直接丢进冰箱里，方便省事儿，冻它个几天再慢慢吃。但像猪肉、牛肉、海鲜等动物肉类往往更容易携带细菌和病毒，如果不做任何处理，直接放入冰箱里，可能会导致细菌交叉传播，污染到冰箱里的其他食材。像李斯特菌就特别不怕冷，在冰箱里能够存活很久，感染后可能会导致人体出现发热、腹泻、疼痛等症状，甚至还会引发脑膜炎、败血症等疾病。如果需要长期储存，建议将新鲜的肉清洗干净，进行塑封处理，再放进冰箱里。3. 面粉类食物不要放。我们经常会吃到的面包、馒头、面条等面粉制品的食物，最好不要放进冰箱里。低温会加快其变干变硬的速度，柔软的面包、馒头会逐渐变硬，也就是咱们平时说的变沉的现象，影响到最终食用的口感。如果短时间内吃不了的话，可以将其密封好，放在室温下保存即可，尽量在几天内吃完。4. 咖啡茶叶不要放冰箱。很多人担心买来的咖啡、茶叶会变质，放在冰箱里冷藏起来。其实这么做完全就是多此一举。我们在市面上购买的咖啡、茶叶一般都会经过干燥处理，里面的水分含量极低，完全不需要担心微生物繁殖导致变质。5. 切开的水果不要放。夏天最常吃的西瓜，经常吃不完就直接扔在冰箱里。其实这个做法也是错误的。冰箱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么干净，由于使用周期较长，未定时清理除菌，冰箱里往往会混杂着一些有害的细菌。
切开的水果表面富含大量的水分和糖分，利于细菌的生长和繁殖，导致水果腐败的速度加快。6. 护肤品不要放冰箱，温度越来越高，很多女孩子都喜欢把开封后的护肤品、面膜放在冰箱里储存，冰敷的感觉真的很爽，但也确实不太健康。冰箱里长期储存其他的食材，很容易导致食材中的细菌与护肤品进行交叉感染，最后细菌偷偷溜到了你的脸上，可能会造成皮肤感染问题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。如果你对今天的内容也有着自己的看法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分享给大家。喜欢小关，别忘了点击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